2022年8月22日到28日这周，小高姐的周收入是$1400，杨桃美食网$1500，冯小厨$1500。詹姆士姆士流的周收入是$1700，美食作家王刚$1800，家常菜日记$2100。小安美食馆的周收入是$3000，宜化美食$3700，小颖美食$4200。做饭频道中的季军阿朝哥美食周收入$5600。亚军美食彩味周收入$6500。冠军天天相见厨房周收入$6800。13名到20名的截图。